你从他的背部肩胛骨，我们的大椎穴以下，刚好有一横掌的位置，就是在我们天王下针。我们天王下针哦，天王和下针2点这中间，你把它用你的手掌把它搓热，就搓热就好了啊，保证他呼吸会变得很好，小孩更好用。为什么？你们没有发觉到儿科很奇怪吗？儿科跟你讨论到肾脏吗？没有。儿科跟你讨论到心吗？也没有。儿科只跟你讨论3个地方，那叫做木土金。小儿可以用，小儿绝对能用。我现在讲，听清楚。因为小孩子不是容易受惊吓，就是他的饮食状况、代谢不好、运化不良，不然就是感冒、拉肚子，对不对？这3个就是木土金型的问题，然后最可能就是那个金，因为金是埋在地底下的。吹风机当然是可以吹啊，吹风机当然可以吹，但是你一定要记得不要吹到它过热。为什么过热它会很痛？皮肤上过热就不行了。我会建议你，你今天要吹人家的皮肤，你今天要身先士卒，你的手贴在他的皮肤上面去吹，你烫了自然就会拿开，你烫了你的吹风机自然就拿开，这个就要明白吗？因为有一些吹自己啊，烫了当然可以，你烫了自然会拿开了。你就拿起来把它吹一吹，后背吹一吹，保证你很舒服，呼吸很舒服。